这里是桃园中立即将停止营业的台湾地景花园，只营业到今年8月底。有兴趣的人，我们 Let's go！ 我等到了。哦，没有。你要拉回去了。这是人工真的在拉，有2个工作人员轮流拉。往上抬，考虑到你要剪跑起来。你们不用表演哦，你们不用表演，转一圈哦。我们这不是马戏团吗？